在三国时代，司马懿一手把曹丕扶上了帝位，曹丕为了感谢他，封了司马懿为御史中丞。这个御史中丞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官，能容下司马懿这样一尊大佛呢？御史中丞是秦始皇时期设立的中央监察机构次官，负责协助主官御史大夫监督弹劾百官。西汉末年，御史大夫不再监管监察，新设立御史台，以御史中丞为主官。到了隋代，又开始复制御史大夫监督百官，并与中丞并存。不过御史大夫长期空缺，御史中丞仍为御史台实际上的主官。到了明清时期，废除了御史台，改设督察院，御史中丞之职被取消，其责被督察院都御史所取代。御史中丞在明清前权力极大，地位只在丞相之下，除了可以监督弹劾百官，还能参与立法和军事行动，相当于今天的最高级检察长加中央政府秘书长。怎么样，各位看官，现在你们知道御史中丞是多大的官了吗？